塞，能转动而且舒压的高颜值电风扇，你看过吗？这款口红风扇有199档可以调节，它的触点就可以当吹风机使用，而且这款体积超小，放在包包内完全不占空间，简直是行走的移动空调。这款还有独创的解压转轴设计，放在任何位置上都可以调整你想吹的角度耶。转动后搭配挂绳挂在脖子上，还可以解放双手。拥有的是涡轮增压马达设计，最远可以吹1.2米远耶。声音真的很小，在室内用也不会吵到别人。虽然它体积小，却有3000安培大容量的电池，用一整天都没有问题。连续续航可达13小时，可以吹一整天。Type-C 快充口充电，蜂窝式进风口，并采用珍珠烤漆。